好不好？今天的围城，明天的围城，好吧，晚上回去给你煮夜宵。不馋。一口都不给他吃。你看着就说感觉不好吃，是减脂餐，对，这一顿不是减脂餐。你吃这个吗？这饭不够我吃吗？我已经长回来一点了，最近吃的可多了。你是脱口秀直播啊？那你给我讲一段呗。说打南边来了个喇嘛，手里别着个塔吗？塔嘛，那北边来了个哑巴，手里是啥来着？喇。还能再吃2口。Oh no！ 你不是吃饱了吗？还能再吃2口？哎呀，我不许吃了。就我这种人才容易胖的，吃饱了还能再吃2口。我也吃了。我吃了。他说你为什么这个我拼豆有什么好拍的？我说你不懂，在我的视角里边，你不懂。岁月静好。是不是？我想回家了。你要回去？今天睡了吗？还没啊。今天还没睡呢。再坚持一下，一会儿再回去，一会儿再回去。今天化了妆呢。是吧？多坚持一会儿。哦，但是今天自发的哦，变了个魔术，是不是？自发的哦。拍了个视频，明天发。肯定这绝对不是我督促的，是他自己想起来，然后要跟大家互动，要拍给大家看。感冒。但是最近真的过得很好，休息得很巴适。我看出来了。不知道为啥，就感觉很爽。可能去年一整年累坏了，很紧张。我争取那什么，我除了那个魔术，还有个手势舞，也很简单。争取今天晚上让他拍了啊！争取今天晚上拍，就那个特别简单那个。我知道，但是我感觉那个没什么亮点。你还不够演，我才能好，我还不够演。然后我后续的时间我才能认真好好看。又想告状，没有影儿。看不见，光太亮了。他在伪造证据，他自己往自己手上啃了一口，然后妄图想向你们告状，说我啃他800个心。那你刚才对，他在旁边自己咬自己。你刚才啃了没有啊？那你刚刚吃我冰淇淋了没？没有啊。对啊，那我也没啃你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行。笑死我！我信宝，那你为啥不信我？因为你是惯犯。你咬人不是惯犯是吧？我不是。你咬人不是惯犯，怎么？我可搜过家家视频去了。怎么是惯犯呢？我咬人的是对你爱的抚摸、爱的触碰。那是不是惯犯？那跟惯犯有什么关系？
没听完，听完了。头发长了，对啊。在想留长发，主要是现在短发的造型感觉已经做的没什么可做了。我几点开播的，家人们？遇到难回答的问题又不说话了。我外公，我哪个外公？是说我戏里的外公吗？这个不会是停留在池前的时候吧？有点太久远了。将门读后推荐我去听猫耳的，我听的就是猫耳的。我是不是打算下播了？怎么会呢？这么久不见，想你们了，就是问一嘴而已，问一嘴。OK 啊。他们在逼问我什么流程，我说我不知道啊，知道人去上厕所了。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我怎么知道？我的刘海是假发片儿。能掐动吗？别地方还行。哎呦我去！他就无缘无故来一拳啊！给你按摩一下你的腿部。谢谢。可以。不知道为啥这个光可能拍的显得我很瘦。因为那个会把轮廓没有其他的轮廓，这其他地方会有阴影。我要这样。这样就胖了是吧？焦黄这个光，这光就很黄。看我的肤色，黑红的。黑红。二牛回来了，那个他是霸总吗？他不是。面面在哪里？面面在中国。中国。白里透红，红里透黑。差不多。对，在成都。哎，胡说八道！二牛怎么可能是小娇夫呢？谢谢慧英。小皇冠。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，你觉得嘞？好，我们下播吧。他们已经不发弹幕了。啊，对，看不到弹幕了。没人说话。我们下吧。算了，没人说话。然后那个就这样吧。拜拜，拜拜，大家拜拜。